陈恩螺杆空压机11到55千瓦，如何保养？用气枪把冷却器上的灰尘清理干净，再清理冷却风扇和机器内部的灰尘。最后，机器通电开机，进入用户参数，维护参数复位，输入密码，把已使用时间全部归零，再进入最大使用时间预制，把所有时间都调成2000小时即可。温馨提示：保养结束后，开机检查一下加油桶盖、油封盒、油滤有无渗油。螺杆空压机一定要按时保养，这样才有利于设备的使用寿命。